闹钟叫了八遍叫不醒我，昨天晚上又是一两点才睡着，迷迷糊糊起床，匆匆忙忙的洗漱，今天的早餐又没时间吃了，昨天妈妈微信拉到我应该穿秋裤了，今天穿上后发现牛仔裤变得更紧了，急急急去上班，差点迟到到公司就犯困，然后开始思考人生难题，午饭吃什么，日子一天一天的过，重复却相似的生活，以后的我会变成什么样呢，谁知道，为何烦恼总是那么多，一波接一波，他们说这就是生活，为何烦恼总是那么多，多不多不多，也许这就是生活，信用卡的额度好像又不够用了，想买一些生发产品来解决脱发的问题，已经开始长皱纹了，现在复工是否还来得及，爸妈日常催我谈恋爱结婚然后生个小孩，现代人的烦恼太多了吧，日子一天一天的过，重复着相似的生活，以后的我会变成什么样的，谁知道？为何烦恼总是那么多？一波接一波，他们说这就是生活。为何烦恼总是那么多？多都多不过，也许这就是生活。一波接一波，多都多不过。生活。